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李，现在去修一台空调，内机噪音大，现在去修一下。现在来修这个房间里面的空调，润行噪音大，把它修一下。现在来拆机。外壳已经拆下来了，看一下这个地方全部打破了，师傅用铁丝把它拉起来了，现在把它换掉。好，这个风轮已经起下来了，看一下这个破风轮，现在把这个新风轮装上去。固定电机，现在把外壳装起来。现在已经组装好了，把机器试一下。开电源。